生果篇。今日会同大家一起学习唔同种类苹果嘅英文读音，全部都系常见嘅品种嚟噶。学识咗一定可以帮到自己，帮到客人。中国嘅富士苹果系 China Fuji Apple， 珍宝庄红苹果系 Jumbo Red Apple， 加拿苹果系 Gala Apple， 青苹果系 Granny Smith Apple， 粉红佳人苹果系 Pink Lady Apple。睇多几次，读多几次就可以记住噶啦。